现在玩的都这么花了吗？还有反华二次元，我知道啊，二次元里边有玩擦边的啊，还有玩这个御姐的，还有玩这个性别模糊的，还有玩暴力的，这些我都知道。但反华二次元是个什么鬼呢？这是一条求助帖，我希望啊大家知道反华二次元的，在这个评论区啊跟我互动，给我普及知识。首先，这个反华二次元啊，有一个网友给我发来的这么一条私信，里边他告诉我说，东哥你知道吗？现在这些反华二次元有多么的猖狂，他们把魔掌啊伸向了我们在校的这些学生，还有未成年人，他们啊仗着这些学生还有孩子们呢，花着父母的钱，有大量的空闲时间，可以方便上外网呢，然后就煽动这些年轻人，让这些没有辨识能力的人呢，从娃娃抓起，灌输他们的反华意识。这些人呢，从精神上以自己啊作为日本人自居，没错，你没听错，咱们的同胞、咱们的孩子、咱们的下一代，居然被这些人毒害，以反华为潮流，以反华为时尚，以反华为荣，以自己的肉身是中国人而感到耻辱。他们所看的动画是什么呢？他们所看的漫画是《我的英雄学院》。那《我的英雄学院》是一个什么样的漫画呢？没错，它是一套彻头彻尾的辱华漫画。比如说里边有一个角色呀，叫做志贺丸太。这个日语的志贺丸太音译过来，志贺是细菌实验、病毒实验，大家能想到什么？没错，在哈尔滨当年臭名昭著的731部队。那丸太又是什么呢？丸太就是马路达，大家知道马路达是什么呢？马路达是当年啊731部队臭名昭著的细菌部队呢，拿这些咱们自己的同胞作为细菌实验、活体解剖，还有冻伤实验、鼠疫实验，各种惨绝人寰的试验的对象，他们牺牲了，他们过世了，被他们给活活的给祸害死了。但是呢，这些人有一个统一的名字，叫做马路达。为什么叫做马路达？马路达它是一个音译，在日语里边它是木头疙瘩的意思。为什么叫木头呢？因为你要知道，当年来侵华这些日军，还有这些731部队，把魔掌伸向我们同胞这些刽子手，他们绝大部分都是未成年人，绝大部分都是年轻人，跟现在我们在国内被毒害的这些未成年人是一样的年龄。他们当时啊，为了能让这些人下得去手，就把这个我们的同胞被宰割的对象给称为是马路达，也就是木头疙瘩。在他们的眼里啊，身怀6甲的孕妇，怀中抱着嗷嗷待哺婴儿的这些母亲，他们都不是人，他们叫做什么？叫做马路达，木头疙瘩。所以这就给了他们一个可以随意砍杀、任人宰割、活体实验、惨无人道的理由。这也是为什么我们那么多的同胞丧命于这些连畜生都不如的这些所谓未成年人的手中。但是现在呀，大家都以为是和平年代，可是现在居然产生了叫做反华二次元的这么一个奇葩的说法。这些人天天玩的漫画呀，就都是这一种啊，以这个去中味儿啊、反中味儿为光荣，以这个自己啊作为这个和味儿作为这个是美好的东西。什么叫和味儿啊？是来自日本的呀。所以我就想问一下几个问题：这个背后有没有境外资金的支持？有没有日本外务省的资金注入？在这里边庞大的一个群体背后，到底有没有人、有组织、有分工、任务明确、等级森严的在策划这个事情？为什么这些年轻人、未成年人、在校学生能够振臂一呼、应者云集？说去网暴别人的时候啊，那力量就像从天而降；说要去干一个事情的时候，抹黑哪吒的时候，那是铺天盖地，欲加之罪，何患无辞啊！当我们的文化，当我们的哪吒第一次走出国门，当我们的中华文化第一次屹立于世界文化民族之林的时候，是什么人在给我们泼脏水？是什么人在这里边不断的抹黑？又是什么人在不断的唱衰？所以大家在评论区里边看到这些所谓的抹黑我们的这些人，然后以我们自己这个文化为辱，以这些国外的这些所谓美国动画呀、日本动漫为荣的这些人，你想想他们都是什么圈子里的人？另外我想说的是，最近在国内上映的《美国队长4》，恰好是跟这部臭名昭著的辱华漫画《我的英雄学院》是联名发布的。所以这两个事情联合在一起，大家你想一想，到底是什么人在背后煽风点火，把这几个关键词连在一起想？未成年人、在校学生、反华、二次元，这里边背后有没有什么门道？有没有资金支持？如果有的话，这些资金来自于哪里呢？